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来看看这个以纳利。现在已经是接近六点半，已经是收市了呀。星期四已经收市，所以昨天就有讲说，哎，科技股呢还是要小心一点，不要随便去接刀。看来这个是对的呀。所以今天科技股呢，大多数都是红红，以纳利呢就跌了一点多%呀，所以要耐心一点，继续等机会吧。之前讲了，它这个正在这边盘整住呀，它支撑就是这条，还是这条支撑，已经几天了，最近两个礼拜都没有跌破这个支撑。大概是3.2左右呀，3.2呀，所以你可以讲说这个3.2的支撑是蛮强的，是蛮强的呀。但是支撑有很强的支撑，并不代表它不会跌破呀。要明白有些是市场情绪，或者忽然间有一个坏消息，哎，这个就跌破了呀。我看呢，近期呢都不会有什么好消息吧，啊，就算是那个 Creditex 他拿到新的订单，上了一两天，最后也是要跌回来呀，意思就是说，就算他有好消息的话，他也很难去持久，把他股价呢继续往上推。所以哪里呢？可以做的东西现在呢就是继续观察3.2，记得3.2就是他的支撑。然后它这个盘整区的这个顶部呢，大概是3.3、3.4，你要等到它突破的时候，它还有机会继续往上去。它应该会在这个区间，就3.2、3.4区间里面继续盘整呀，然后会出现一个方向，这方向是往上还是往下呢？不知道，这个要等市场来告诉我们。OK， 这个就是以纳利我的看法。目前呢才是继续的观察，在旁边看戏就好了，不要急着去，要看清楚一点呀。这个就是我的看法，并没有任何的买卖建议，谢谢大家。